现在进行5段单练套路第1小节分解教学。抱拳礼，身体斜向左转，蹲步对拳，3体式，并步右绷拳，退步左绷拳，进步右绷拳，上步3体式，奥步钻拳，奥步按掌，奥步钻拳，上步调掌，奥步钻拳，上步雕手按掌。请看5段单练套路第1小节动作要点提示。1马3剑，3绷拳紧凑连贯，2腿迈步要低，2拳前冲速度要快，头要顶进，身体要稳，圆满沉实。2臂回收要做到2肘不离肋，2手不离中。鹰抓，头顶向竖，身体前俯，力打指梢。